对啊，我打死。好，我们继续玩甜蜜群。那我们现在拿到龙吟弓哈，学习，然后跟这个蜥蜴心法，蜥蜴心法是之前的，没有练。然后龙吟弓可以干嘛？蜥蜴心法是所有人员平均提升，龙吟弓是自身能力提升，使用者当中施展招式时遭受额外附带伤害。OK，然后蜥蜴心法，正面攻击点提高3%。啊，监督局还没练完了，先把这个基本的练完。这个是护体提升较多，碎心大法哦，还没练完啊。好，先这样。那我们先回云南客栈，继续游戏。我们去找那个喜诺音哈，我忘记喜诺音在哪个城镇了，开封吗？哦，杭州啦，杭州。直接飞到云来客栈，这里。好，走路跌倒。问问其他人。去看崇文中央水井右侧，中央水井右侧，这三个人吗？
清这什么意思啊？将清走开封的，开封的酿酒铺内置的，我现在有这个东西吗？这要做，应该要做吧，可是现在我没有做。中央水井上方烤物架的模子，我先查他，先抓他们啊，一个在这吧，看到了。你想打我吗？这屋子没人，大黄。哦，原来如此。好，然后我们先做一些支线哈。大火煮滚中小火，大火中小火过滤。然后隔水冷却。好，简单嘛。北边的桥哈，好久没来。好，怎么？这边怎么过去啊？一些攻略。
路书八卦阵。对离内政训凯除怎么打然后我们依序走前队离政前队离政走过去吗？出，前队。再来训凯，这个训跟凯，这里训凯，艮跟坤，艮跟坤。再回出出是这个吧声音在吗？本声音不就在这？啊，你是神医？吾乃黄芪，回春心法。假声音。假扮啊，你说那里是哪里？要攻略游戏吗？直接往前走，
那怎么突然就跌倒？赞同喜诺梅，你说什么？没人要亡骨了，是魔力教。三个人在一起，好，进屋看看。我会画两个书房。兽骨银鹿先拿完各一个，杭州店家。
对。杭州店家，第一个在杭州洞枣铺，先去杭州。瘦骨，哦，原本就有是零，然后一个回春布，卡住。发黑的当归，你那个心好玩。这干嘛的？生蛋，我看没钱。然后。有一个是要做开封，等一下去开封，然后开封书院，开封书院在哪里？哦，在开封，我以为现在在开封。书院我记得蛮远的，这个吗？毛利兰，药佛，OK。好，那我们这集先到这边好了。所以我们先换频道，随换图片，按小订阅，右下角的订阅按钮跟铃铛记得打开，从更新影片你就要通知哦。谢谢大家的收看，拜拜。